万用的冷媒开瓶器，万用的哈、它本身这个你会变成卡住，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卷下去。实际上是因为这一个你要把它卷下来，有没有看到了？好，卷下来下面这个部分它就会收回去，收回去，这样空间才够。好，那这个针它一开始是帮你转下去，你要把这个针再转上来。好，这个针等一下插针把它转上来，那就看到了，整个空间都流出来了，这样才可以去吻合我们的冷媒，这样才扣得住，有没有？然后再万用的再转过去，对，这个卡扣卡过去就不管是怎样的瓶口，像这个冷媒植肉剂，这瓶口小这瓶口大都可以用这万用的卡住，不管什么牌子都可以，不管什么型号，欧规、亚洲规都可以。